高雄仁武有民众发现到一个查甫人穿长啊、底帽啊、包甲暗暗，伫咧附近人道行来行去，手里也阁有摕机器。民众就掠准讲是贼仔要来探路的。今仔日自来水公司就赶紧出来赔货，讲这是因的员工去咧抄表的。未来嘛要求员工爱好好啊，甲有标示的假穿好好势，才袂误会。 穿帽 T 的查甫，昨仔下晡手摕一台机器来到高雄仁武赤西5街一个徛家市电铃，看无人来应，搁伫门口停真久。徛好烦恼，可能是贼仔摕破解铁门，还是电子锁的机器来探路，重感是画面放去咧网络，引起讨论。但自来水公司18澄清，男子其实是抄表员。因为伊嘛无制服嘛，无上面嘛，对啊，我是听说社团有人报警，那个事件的抄表人员，他是我们的委外抄表人员。那他的确可是他当初他的确没有穿我们的我们请他要求的背心。无穿背心引起误会，水公司解说，抄表员市电铃应该是发现水表有异常，要通知厝主。实际甲抄表员来到巷仔内底，拍开水表的挂，用机器查看水表资料。抄表员无奈表示，抄表员大家拢包暗暗，其实是为着避免拍伤。待太久的话，流汗太多，其实有喝水，但还是会头晕。对，可是头晕的话，就真的是可以休息的话，就是能休息就尽量休息一下，不要硬撑，不然真的是倒在路上会没有人发现。随身炸长长的铁钩，唔拿要开水表挂，嘛是要防狗仔攻击。抄表员的工课辛苦，但因为长时间伫徛家门口作业，常常互当作是可疑的人士。水公司表示，未来要求员工确实穿着水公司的背心，互民众认，避免同款的误会搁发生。记者陈焕武、柯正俊高雄报道。